你身上有一个，你身上有一个，在你头上。炸！你是不是在玩我？哇，不是我无子打不过。你怎么死的，米晨？我应该是看到了。我没看到。炸！哎呀，我把他正点的人哭了吧？我就想扑过去。哎，不用救我，我救不了的。你吃饱饭了，我没开过去的，喂，我没开过去的时候，你没跟我说，我开到那儿停下来，你跟我说山上有个人，有啥用啊？你停完之后，我之前看不到那山上有人。好的 ，AK 归您了。真是心里面有10000只米人奔过。我死的那个地方还有一个，谁要死的地方还有一个。这里附近应该还有一个人。不就队友了？不管队友走了？没有，他们只是在那里稳住，因为他们子弹应该不多。我看到了，在摸高点。闪光弹？这里有一个，说右边，这里。在左边斜道后面。我先把它砍了。又拼不过了。没事，他也应该没啥东西。那就要么毒死，要么僵着喽。投掷物有个烟雾弹，骗太多，去填一个自己，没骗到。小叮当，哎，你怂了？机场好像就我们一个对吧？不可能，不会吧？吧？啊，升掉了！有人。哦，后面那边有好哇，N 港好多人。因为 N 港小房子多呀。机场有三个人，一个队4个。啊，没有1、2、3、4、5、6个，6个，一队，哪里3个？那就跟他们锤喽 ！C 型楼见啦，我们。工厂是我们的，工厂这边没多人。2号我是谁啊？一上来见到一个照明弹，快，拉上，直接跑！直接开一枪，我觉得比较好。这怎么没枪啊？这个哎，怎么没枪啊差点死了？你？70楼，这假的吧？假的。旁边那个楼有2个人，然后黑猫那个楼好像有1个人，我记得。照明弹，你还活着吗？
我来保护你了，某某。 98在打我，黑猫附近有3个人啊，记住，就这3个人。我们这一圈好像还挺近的。真男人就要刚机场是。挺近。你这是假男人，不用说。 7号是谁？皇帝，你这幢楼有2个人啊！你这幢楼有2个人啊！你们的信号枪要死了，救命啊！别慌，我来了。你跳哪里去了你？人呢？你在几楼啊？顶楼楼上面。怎么没枪的呀？我的天，哇这失败。打一发吧，之前死之前来一发。打你的人在几楼啊？要朝天打的，不能平打的，还要不能在建筑物里面打的。你这毛人都没有，你给我说。好了，我知道你在哪里了。看那儿，看信号弹呀，他在哪里不知道吗？哦，我看到了。这才信号弹的标准用法呀，讲道理。信号弹标记队友找一个， ，Z 键标记队友。最近标记对。哇，77也拿到一个，77也拿到一个。来，七秀放。来，这他给我了，他给我了。那你那个放了吗？你那个放了吗？他那个放了我那个放了，我那个已经放了。那我再放一个飞机已经在，过来我再放一个。这就是2个装甲车呀。啊，这圈外的，这对啊， C 7楼的上楼，有一个人。啊！李神，你真的是鸭子！了。我看到，我准备摸过去呀、然后你就被打倒了。你可以去摸他，你可以去摸他，我打中他。位置在哪？位置在哪？楼顶是楼外面？楼顶上，楼顶上。哪个楼顶啊我？还指望你去。 5号的和他打，5号的那个，就米神现在上去的那个。倒了，救他们 coming， 救猫猫。小叮当，跟我打，我看见跟我打。这我没子弹了。团灭一个队。哇，又打了一发，谁啊？哇，漂亮，全部团灭。哇，这个老近了。机场是我们的。哟，有车，有人来了。谁打我？谁打我？不是，小心，我8倍镜，求药。这里有3级头。哎，猫。这个本来就是我打出来的，好吧？谁打出来谁拿。不是，又有一发信号弹，有吗？有，在我身上啊，你身上怎么还有啊？舔到的。为什么我什么都没舔到？不科学。谁要医疗箱吗？丢点药，给我医疗箱给我，我要医疗箱。我那么萌，哇，这里还有一发子弹，还有信号枪，那么多。啊打呀！这里打呀！耶我现在身上2发。现在先别打，现在在圈外的，看看清楚啊。我知道装甲车我知道先进圈。先开着装甲车进圈嘛。给我留错。装甲车在哪？我们是打了2发吗？有一发在我们旁边，拿个耳机包。看见没？打了那一发，他打了2发。装甲车耐久到底是多少？对远处这一发是谁打的？咱自己打的？怎么可能？你看那边那么远的，怎么可能是我们打的？不是，远处这310这2发。哎呀，带点脑子啊！那这样，现在怎么可能是先听我说，我们先到海边招一波。没，没说，这边有人，离我们很近。这2发你看见没？哦，对，这个是别人打的。那我们怎么办？我现在手上反正有一发。我觉得可以锤，还有2发。开个车，把我被打了，我被打了，我不知道。谁打明说？这声音是楼里面。小叮当。这人就是手枪，有药吗？给我个药，谢谢。还没有药。我离这个空投很近了呀，朋友们。我就在旁边呢，悄悄。还真没有药。你倒是动，一起动，我在动。你没动，你在原地发抖，你在原地站着不动。你仔细看。你们怎么都围在这儿？你们我要干嘛进去舔尸体。全是。哎，这个打了怎么没人捡啊？这个哪个？不知道啊。有一个打了没人捡，朋友。
那个呢？就是我挣钱，就是我挣钱的那个，这个打的没人点。像是钓鱼的。像是让3级头的人来。没，女生走，上。我在跑，我在往山。现在我们有3发是吧？我们有3发是吧？对我有2发。上面有车，上面有车开车来了，开车来了，我看到了。这里啊，我看到那个蹦蹦是吧？没人。那个人去拿那个东西了。打呀！可以停哎，了，漂亮，可以停了，直死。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！啊，直接过去，直接过去，直接到空投点。 2个。那我们也打2枪。给我留个头，给我留个头，打吧，现在打，给我留个头，其他什么都好。哦，秘书你打飞了，没打飞。你 AUG 要锤子打，有 AW 跟 M24还有 AUG， 我的天呐 AUG 我拿了。我要 AWM， 谢谢。M24呢？给我留个背心啊，我还没有防弹衣啊。 M24明叔呢？明叔拿不还有 Groza 什么的。AWM 能不能不要只给我10发子弹啊？我会很痛苦。地上还有10发，悄悄来这个还有狗里面。杂，我的天！看见。哇，这里面还有一块信号墙。然后你们有多的头吗？没有啊。这个3级头也在这。不还有一个？狗杂我来拿吧，狗杂我来拿吧。信号枪我吹上了，你们还有？问一下啊，有没有特塞版和狙枪？步枪扩容谁有啊？步枪扩容谁有啊？民宿打的那发到哪里去了？762子弹吐出来。等会才来。762子弹有吗？谁？来了，这个来了，刚来。762子弹谁？我也打2发喽，我也打2发。我身上有个信号枪，但是没打的。刚。这2发都是我打的。啊！我缺点5.56，有5.56让我添。哎，5.56我吐了很多出来。我们后面有一发，我们后面有一发，不是我们打的。我就说那一发是谁打的？哎，秘书，我这边给你我只要一个脑壳，然后一个机倍镜。我也想要机倍镜。我缺点5.56。刚才尸体上2个全息，你们都不捡的，我的天！啊，我捡了。不知道被谁捡了。想死捡了这。我以为你们不要的，我扔了呀。哇，身上还有一个。你这什么都没干，跑过来就捡个东西就很尴尬了。没有，2架飞机。我和米生可是一路追着那个人过来的。我好歹也杀了一个，好吗？2架飞机。杀了个手枪的，我帮你说一下。啊！你们这么多人就围着这个空投，还有2个。还有呢，这个归我了。这个是我打的。哇，这么多人！哇！都什么呀？什么呀？你们我还有俩的，哎，你们是我打的，你们拿了马格南把762丢出来，好吧，子弹。你们谁拿了马格南？你哎，给我 AWM 一点面子行吗？把子弹给我。你们762子弹丢出来。556，我扔地上，哎，悄，来，你人的悄，来，我身上有10发马格南。哎，你们枪都没得抢马格南有用吗？真是的。我是抢5.56的，别人打的，这个是别人打的。位置，哎，有点远，这个很远。来，哇，下面我要这个留着。啊，我打的，给我点面子好不好？给我把狙不行。那我要这个好的头，我就要子弹。头什么都给我个好的头，给我个好的头。谁抢我当场枪毙了谁？你要狙是吧？98卡，来，M24，榜友，还有一个呢，这个是 M24，我的天，哇，有头吗？哇，瞬间，你们怎么救？吉利夫谁拿了？你们不是我。哎，这个圈还在里面，还有谁有子弹的吗？我还有一发，我还有一个信号枪。来，谁762子弹？谁762子弹吐出来？谁762子弹吐出来？来，没说。不是，你飞翔使能不能给我一个镜子？能不能给我个镜子？你人呢？啊，这样，我用我头上的3级头给你换个镜子。我用我头上的镜，啊，谢谢。 3级甲你们要不要？这有个3级甲，有3级甲吗？我有了，这地上我有了，都有了，民宿也都有3级甲，6个3级甲。哎，七秀，我来拿七秀，这有个3级甲，来，七秀过来拿甲，七秀。哎呦，25发的马，30发马格南子弹就很开心。那谁只有10发马格南子弹呢？以前
前不还拿过50发的吗？哎，有个空投掉水里了，有个空投掉水里了，自然空投谁站在船上打的？哎，等等，哦，不是看错了，我还说这个空投牛不牛？我又拿到传说中的 M24跟狗杂了，完了，完了，我去搜搜前面的。完了呀！别的我不要。好点的啊，你才1级头，飞翔师啊！刚才我也就比飞翔师，快。我也就比飞翔师好那么一点。不是我在想一个问题啊，我们怎么过河？等会儿不是被守桥的人打成刺吗？没那么多车。刚刚应该留一个。回去把车拿给我，我回去开辆车。这还有一个。过来，小宋过来。你把你摩托给我。来，我们两个一起去，我们两个一起去。走。我要不要先摸到对面桥头？如果他要是堵桥的话，我直接能从屁股后面包他。你从桥上跑过去吧，你看到人就跳河。就这么办。你沿着路边跑。刚刚这边桥边跑。信号弹。是的。我缺一个步枪扩容。556，帮他点了2个弹匣。步枪扩容谁有啊？哟，762子弹，90发，厉害了！哎，2级头飞翔师，这里有个2级头，快来！来了！不要是我拿我的3级头给你换你的2级头怎么样？你开心就好。你的3级头是不是烂到爆炸了？哎，走不走啊？这个走的话，我先开路了。你就沿着桥往前跑，看到人跳河，简单吗？发生了什么？我有饮料吗？你干嘛了？有点吞。就一关，我也被你受伤了。乔，你干嘛了？乔森撞了石头，然后把的车给了他一巴。不是米神，你不是探路的吗？你怎么还在原地啊？我在等乔嘛。你跑着探路呀？你把车开了，万一车打炸了怎么办？我们不会。乔森并没有找到。找船。这个空投，他好像没人。好像没人。我看一下这房子里面有人没？那如果没人，咱们是不是可以守桥啊？那还有人呢？我们可以守桥。那边，对，在那边。我们在那边。我们就站圈边，慢慢往里面打吧，就不要站圈中间。下车。那组人那边走要吃毒的，他们走这边效率高一点。我们来堵桥吧。有标准镜帮我拿一个，最好红点。但是我觉得他们会很怂走这边，因为他们看见这边打了4个空投，加上那2个人打了，一共打了6个空投。第一次在桥上漫步，就是因为米熊太怂了，太狗了。太猥琐，锁加狗。有好的2级头吗？那边又升起来个信号弹。我在找，那个应该是车了。他们有可能想车长一波。有可能他们。至于谁刚才说的什么5把枪打这个装甲车打不爆的人，没事，那咱们这次就5把枪打装甲车了。米山填到扩容了吗？弹夹？没有，我的 M4还是裸配。哇，我刚才 M4满配丢出来的东西你都没捡？米山，没啊，我不知道啊。给我要吗？要。我正好多一个。然后你能不能给我多一个762的弹匣呀？762的弹夹。762我给你吧。可以，我给你60发。想死你捡到什么东西了？我要这个没用。我 AK。米山，马格南10发是你的。我没那么惨，我20发。那谁是10发？乔森30发，我就想知道。谁这么惨？停！有个人他又不用马格南，他还偷了10发马格南子弹。就想他们都有了。然后那个米山过来，谁都不用马格南，还偷了10发子弹，我的天！然后又不肯说，还有这种事情啊？哎呦，这发大主是乔打的，子弹多，想浪费一点。我好像看到对面树丛里有人。
我先说一下，咱们这个圈不是那么的友好。哦，是七秀的马格南。走了走了，七秀装备比我好啊，七秀有点厉害的。前面有个车要开一下吗？开呀！我们火腿呢？这么多人我。身上还揣了2桶油呢。我去看摩托车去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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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啊，你把我小心。我有我 AWM， 我有 AWM， 真开心。坐吗？你升息来吧，我多出价了。左手一把 AWM， 右手一把 M4。这 Let's go！ 就为什么上这个山为什么皇帝每次总是第一个死的？我搞不懂呀。我也不知道，总感觉他像是刻意死的，当然让我观看一样。啊，是这样的。他想见识一下米神的技术。对，哎呀，李生你的技术，火土里面肯定有。先走一下，算了，没有，有一个红点镜，你要吗？啊，终于能打架了。这辈子就差这一个了。前面好像听到枪声，刚刚。没事，你探路，你自己自学一点就行了。你探路。这些小房子不要放过啊！越小越可能出啊，越是这种破烂的地方就越可能有。没有，哎呦，有个锤有个我不要了。有 M4 枪屁股，有的，有多余的。多余的。废话。前面还有一个小房子，前面还有一个厕所，我不想放过它，所以我准备去看看。请问，2个厕所呢？批证感觉像没人搜过一样，门都关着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去撞它。我们走圈边境嘛，就不用守圈。啊！不开车了吗？我们后面来车了，来车了，来车了。没有，那是啊，不是黑猫的吗？找，不是不是找一下。不是，听到了。装甲车吗？在上我们这个山头。不是装甲车，不是装甲车。啊，摔了2个。啊！停了。回去！哇，后面还有。哇，山头，对，我的，哎呀，每次拿这2把枪就。来拉一下。什么枪这是 AUG。我这边旁边有人，我在我这正对这棵树。我知道。8号是谁？死光了。来拉一下。死光了。拉米秀。我知道。哎不，这里还有人！看到了，这个倒了。又来了，还有。帮掩护。死，直接死了，拉米秀。啊，没事。我带了。哇，每次拿这个枪就是自己惊险。全是人，我的天！瞬间只有11个人了。刺激。我把我马格南丢哪儿了？应该是灭了一整个队，我觉得。不是2个队的，是2个队的。总算有药了，我的天！哎呦，我的天哪！七秀就哎，他这还有好的那个信号枪，他这还有一个好的3级头。15倍镜了解一下。某某啊，我这地上有个马格南，你玩药。不玩。你们有饮料吗？有饮料吗？没有，我贼缺饮料，我现在正在找饮料。我也缺饮料。好的，3级有饮料吗？女生有饮料有好点。没有，我连有饮料吗？这位一瓶。步枪消音谁有啊？爱你。好的3级头刚才是谁那边呢？在那边，在3级上有个好的3级头，我要开车了。圈很不友好，我觉得我们可以赶快先走了。这里3级头在我这儿。
保的3级头。啊，我来了，来了！米生别填，我先说一下，刚刚这波我没舔，我想舔个药。消时间太多了，咱们我也想舔。走了。哎呀，哇！刚才你没看到有多少人呐、这个山上面。看最后还是我还听到他们开麦在说我，就你们头上还有一个，让他死。上是你走后右城。我走这边过去啊。谁要学车的？8号是谁啊？8号还没上车啊？当时有车。当时有车的是吧？哎，你们谁还缺药啊？我给你们一我缺药啊！刚刚问的时候你不说话。他舔哎呀，我刚舔的。啊，那还行。你们一人1瓶，我现在剩下6瓶了，一共3瓶，我可以。只剩最后5个人了，我估计是一个队的啊，不知道方位在哪里。你摩托车可以去浪一波。行，我上车了。毛，给你药，你先打个药，你再走。然后我再给乔乔一瓶药。没。我骑你摩托车走吧，我去浪一下。你别过来啊！去大致判断一下他们的位置在哪里。你们听枪声啊！这5个人少多位。让米生去浪一下。对面山上。我觉得，哎，知道了。米生走，666。没，我看了他们的呢。大概位置在一堆石头堆里面。我知道了。我的东北75的一堆石头堆，那里是2个，我旁边还有一个，两个队，不是我旁边还有一个，打了我1枪头。黑猫，这个人离我很近。黑猫，你支援一下。这个人离我很近，在防区，在我正对的防区。搞一个。死了，漂亮。这边3个。我们这边2个死完了，防区那边有。哎呀，我游戏就剩这最后3个了。防区是在哪儿啊？防区不在圈内，他一定要过来。就这个，我标这个点。还有一个在我前面，还有一个队在我前面，被我用他们放倒一个，在打我了。看到火光了。啊，还有把 AWM。就在我正前，为什么我这里只有2个人啊？黑帮，你这2个人，还在我正前。2个人，我别2个人，我跟你过来，我现在过来。不止，他被我打倒了一个。那2个人很残。防区是吧？那2个人是吧？黑豹救了我，你立马走，别跟我在一起。他们没在防区，一个上山了。我都说了，立马走呀！你跟我在一起会死的。倒了一个，你现在可以拉。我看到那个。我2倒了。先拉，小三。就正对。那2个人往山上转了。黑猫呢？圈外。黑猫也2倒。屁股后面好像有一个。小三赶紧进圈。这还落了个空投。还有一个在圈里面。阵完了，漂亮！哎呀，刺激，这把开心。嘻嘻，长大。哇，爽到！这个很刺激啊！我觉得这波打一波团战特别刺激啊！真的是